南开高热，爽就站起来啦 ！Hello， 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台湾的南。那今天这部影片呢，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呢玩了这个游戏，掐指一算，到目前大概是快半个月了吧。玩下来的一些心得体验，以及呢，我认为这个游戏目前需要改善的有哪一些地方哦。也许你会听其他的实况主或者是在玩同样这个游戏的人讲过。但我想呢，以我今天的角度来跟大家分享这些东西呢，大家应该会看到特别不一样的细节在里面。那首先问题一，我个人认为呢，这款游戏目前的玩法非常的单调，作业感非常的重，就像是要每天上线完成一些需要做的例行公事。我每天做这些例行公事为了什么？当然就是为了增强我的战力。增强我的战力能干嘛呢？你可以在巅峰挑战赛里面打赢别人，但打赢的这个人是谁？是人机。所以这个增强战力对我来说好像也没有太大的意义。那我的排位呢，基本上冲到王牌，你说要再冲到高吗？冲到王牌以后，我的奖励都是一样的啊。我冲到高的排位根本对我来说就没有什么意义，没有什么帮助。我觉得这个排位是非常没有意义的，而且打人机更是没有意义。就算你冲到榜一，也只代表你这个人花了比较多钱而已哦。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榜一，他的战力现在估计应该是94436，小牛肉。第三名肉粑粑，哇，这几个真的实在是很猛啊！我只能说这个游戏会好好感谢你们，但我自己呢是不会想要在这个游戏上面花那么多的啦。一开始呢，你可能氪了一些钱，然后呢，在这个排行榜当中呢，得到了一些成就感，但是时间久了，你就会觉得食之无味，弃之可惜。等到你开始觉得每天上线要做完这些事情，感到有压力的时候，相信我，你就会慢慢淡出这个游戏了。那当然呢，我们身为一个 KOL， 虽然没有工商啦，不过呢，我们还是不能只是提出问题，我们也要想出几个解决方案给到厂商哦。那我这个问题，针对我们问题点一，玩法单调、作业感重的解决方案呢，就是我希望厂商可以加入更多的竞技成分，或是与玩家互动的功能，例如实时对战的 PVP， 或是玩家组队共同 PVE 的机制，比如说一人扮演一个位置的球员，合作打赢一个电脑之类的。这样子才会让花钱的人有战胜，或者是跟其他玩家合作的这种实感。对于阵容理解机制比较深的玩家，也可以借这个机会发挥所长。然后另外呢，也可以定期去推出一些角色的取得活动，有一些特殊的副本可以来玩，而不是所有角色的获取途径就只有一个氪金。像练习服的人气角色，我觉得就可以用这种方式来推出。不止你可以吸引新人加入，老手也可以一起受惠，所以这个就是我认为的解决方案一了。再来呢，第二个问题呢，就是我个人呢非常在意的一点，那就是练习服的 SSR 人气角色。首先，我必须要感谢台服愿意改进日服曾经发生过炎上的这个事件。但关于这些穿着练习服的人气角色比如说影山啊、黑尾啊，还有之后的吉川，我个人还是非常不喜欢。人气角色放在 SSR 池这一点呢，我认为完全可以理解，毕竟游戏就是要靠这些角色赚钱。但是练习服 SSR 角色，你不能和穿队服的角色开放羁绊，我就觉得这个东西到底我要抽来干嘛？我花这个钱到底要来干嘛？我根本就一点就没有想要抽的欲望。那解决方案呢？我觉得可以增加抽到练习服 SSR 人气角色的一些诱因，比如说我只要抽到 SSR 影山的练习服版本，日后我就可以用一定的资源或是某一种礼券来兑换正式队服的影山，或是增加 SSR 练习服人气角色与其他队服角色的羁绊能力加成。我觉得这个会真的让人比较有想要氪金的欲望。那这个就是呢，我认为的问题点二。那再来问题点三呢？我觉得这个问题啊，老实说提出来应该是无解啦。我不知道是我个人的观感，还是大家都会有同样的观感，就是我觉得这个游戏的作画品质很粗糙。在游戏中，某一些角色的例会，一看就知道不是原动画组的作画风格，不知道是不是和作画的版权授权有关，这个我就不太清楚。比如说穿练习服的吉川大招的发球动画，作画品质还有帧数就相当的粗糙。那原作的角色描边线条会重一点，光影的呈现会再锐利一点，在关键动作作画的时候也不会发生角色五官歪曲的情况。那当然呢，如果你要参考怎样的作画是原作画组的作画的水平呢，那我
就会建议大家可以参考到 Touch the Dream 这一款游戏。光是进首页，你就会感觉到这个画面当中的每一个角色的画风，就完全是原作的画风，对吧？再回来看到这个游戏登录的封面图，你看这个日向翔阳的这张脸，你一看这张脸就知道这绝对不是原作者所绘制的版权图绘，对吧？来，各位，我只能说高下立判，对吧？那当然呢，我们不能只是提出问题哦，我们还是要能够给出解决方案哦。排球少年 Fly High 当初为什么我会被吸引进来的原因，就是因为呢，这个游戏的 3D 模组我很喜欢，毕竟它不像 Touch the Dream 一样是 Q 版的模组。它呢是属于 3D 版的模组哦，那这个 3D 版的模组呢，至少我觉得做起来还算是蛮精致的啦。所以既然招式的动画可能会因为版权的问题不能完全截取动画的一些片段，那宁可你就不要请他人重绘这些动画，而是使用原本游戏内的 3D 模组来做出比较原动画的分镜就好啦。游戏的 3D 模组是我个人认为做得非常好看的建模，既然 3D 建模做得好的话，那就要放大这个优势去加以延伸吧。再来呢，这个问题是随着我玩游戏玩到现在呢，我慢慢开始浮出来的一个我在怀疑的东西，但是这个只是我个人的臆测，我个人的怀疑，并不代表真的是这样哦。我觉得这个游戏的机制呢，充满各种恶意。有人说这个游戏的精髓在于越战力打副本，我玩到现在一点都不这么认为。这个游戏几乎不存在所谓的 RNG， 就是 Random Number Generator 机制。所谓的 RNG 机制就是指，即便在情况大体确定，但仍会有随机的变数产生。比如说，你的战力大幅落后电脑，但是因为 RNG 机制可以让你有几率战胜对方，这种情况在这个游戏几乎不存在。比如说，你们是不是常常也在越战力打关卡的时候遇到以下这种情况呢？我方大幅领先，本来觉得这场应该要拿下来了，结果我方智商突然骤降，接二连三发生低级失误，发球发界外，接球也接不好，好不容易接起来全部 perfect， 对面突然有如神助，赛亚人上身，什么刁钻的球路他妈都接了起来，然后通通给你打回来，然后从大幅领先到最后惨遭反杀。这个机制让你看似一切都有可能，但这一切根本就不可能。真正的排球，我认为不应该是这种固定机制的游戏，而是充满随机变数，任何情况都有可能发生，不然乌野怎么能够打赢百鸟泽，怎么打赢道和棋？当然，如果有玩到更上面一点境界的玩家，也许可以告诉我的理解是错的，又或是在其他模式下可能就不会有这种情况发生。虽然我认为这种游戏机制的东西大抵已经确定了，很难再改就是了啦。那当然呢，我们还是要提出解决方案。我个人并不是专业的编码工程师，所以无法提供实际的细节做法给到官方。以下是我个人的小小愿望：如果能在每一球的判定加入更高比例的随机变数，可以提高游戏的有趣程度，让即使无氪的玩家也有几率可以打赢氪长，或是加入更多防守或进攻的招式，像是 Touch the Dream 在防守的时候就有招式是专门防止二次接触进攻的二次拦网，但 Fly High 居然没有任何可以拦下二次进攻的招式，只能用接球来接起二次进攻，这就不能称作是真实的排球体验了，对吧？以上呢4点大概是我整理出来比较细节，希望官方能够改善的内容啦。虽然上述看似都是批评比较多，但这游戏本来就刚推出没多久啦，就算是日服也才2-3个月而已，还算是草创期。值得鼓励的是，台服是会做出和日服不一样的改变的，虽然不多啦。那么就期待接下来官方会怎么让这个游戏逆风高飞吧。我是台湾男，我们下部影片见，大家拜。